届失去了李导演，我想是一件非常遗憾的事情。尤其是我跟傅娟在拍电影的那个年代，李导演对我们后辈真的是照顾倍加，所以今天特别来送他最后一程。其实我跟李导演合作只有一部戏《又见春天》很久以前但是之后呢，李导演就一直很关照我，然后很爱护我们。在天上有很多演艺同仁，他可以继续在那里创作。爸爸是一个非常注重礼仪、注重礼数，非常好客，也非常细心和要求完美的人。每一次任何活动前1个月，他就开始准备他的宴客名单。每次看到他都是非常的烦恼，在那里删删减减、涂涂改改，因为场地跟人数都有限制。而我和我妈妈都非常的大而化之，都不了解他为什么每次都会这么的伤脑筋。直到这一次，我在准备他的讣文名单的时候，我才知道为什么。因为他的朋友实在太多了，所以如果今天我有疏漏任何的，希望他能够原谅我这个粗心的女儿。再次谢谢大家，代表我爸爸、我的家人，谢谢各位今天来送他一程，谢谢。